中亚犬跟他妹妹有半年多没有见面了，兄妹俩见面会发生什么情况呢？小时候他们经常是打架的，成年了以后让他们见面一下，看看究竟会发生什么样的情况。有人说这种斗犬长大以后根本不认识兄妹，没有兄妹这种概念，真实的情况怎么样咱们拭目以待，待会儿把他妹妹带进场。带小伙子开心的走吧。中亚犬这种狗很危险，跑起来撞人，经常把人撞倒。今天不是相亲节目，你来找卡斯罗犬干嘛？把你妹妹放出场。怎么搞的？别打！两只狗刚一见面，气氛就有点不太对劲啊，好像完全不认识对方一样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中亚犬的背毛完全直立了起来。对于狗来说，这是非常有敌意的，随时有可能爆发真正猛烈的攻击。哇，中亚放大招了，他想锁喉是吧？这是想往死里整了。